男生。那匹马别看全身非常的庞大，但非常的灵活。他呀是我们海洋馆的舞蹈大师，所以接下来就要送给朋友们一曲非常精彩的海狮之舞。那也请朋友们举出热情的双手，伴随着欢快的音乐，为我们的匹马先生鼓掌伴奏吧。小手